标出多音字的拼音并组词。数有别的数？我跟他干啥呢？一个数、两个数、三个数干啥？不知道。1、2、3，我得数什么呢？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是数数呢不？一个数，一个念数，数数。那数在作词啊？数什么？下一个，肠子，肠子。肠子是什么玩意儿？为什么写肠子？能想到肠子呢？能想到字吃饱饱，啥消化呀？肠子。让我饱饱。长，还是这个对。对白处，对加数数，正常。行，算你厉害啊，算你厉害。别慢念，来，开始。把面算双手。好好整着精神儿的，好好读。那你念好使不？不好使。哎呦，儿子，你看看把什么耳朵跌了？Everybody is my favorite.